把眼睛切都碎的。把眼睛戴起把你项目都遮了我。低调，那就低调，而且不错不错。真的不行。把眼睛切真的看多碎。啊，你看我的手上些，没有讲。啊，这个动好。催眠棒。我跟你讲实话。你是说今晚拿着你快点去，下班快点我的行。师傅，回家就带一个走的享受。军长就在南军的军长相互待遇，黄军长，我的后半生靠你了。不要不要。哦，晚上那个少你看到吗？还没干呢，还没动。那个有爬灯，那个遭热了下，哪儿爬的？啊，在车上走。我的是空的，我的完了哟。对。